8层楼高的广告伫立在台中街头，仔细一看，这不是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吗？跟市议员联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另一头还帮台中东南区的议员拉票电话初选，就像母鸡带小鸡一样。难道蔡其昌决定要出战台中市长了吗？如果全党上下台中市民需要我，那我也会义不容辞的承担。就等蔡主席征召，一切就明朗化。只是如果蔡其昌真的要去选台中市长，那势必得交出立法院副院长的大位，专心拼选举。因此有了这样的声音。这个轰传说，如果陈明文有机会来接任，但蔡其昌院长之后来接任这个立法院副院长，这时候大家拢足期待啦。谁来接棒？立委私下已经讨论得沸沸扬扬，传出新潮流有一派大姐大刘世芳，但党内有声音认为，既然台中都给蔡其昌所属的新潮流选了，院长尤锡坤也是郑国会的，顾及派系平衡，应该给英系资深立委陈明文或管碧玲来出任。世芳，我都觉得他们在行政上的历练，在民意上的经营，未来担任什么样的职务，他们的表现我都认为会非常的称职。这个题目等到征召我的时候再来讨论吧。毕竟没确定的是有没有变数还很难说。 TVBS 新闻赖崇荣、吴奎元、韦佳琪台北台中采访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